你说因为啊，在像王宝林的公哥那里钓龙虾去，我要管。哦，最喜欢钓小龙虾了。我叫跟发我只切过去了，指点一下喽。不是切的一点一点，切的嘛。啊，切过一点，我就弄下我只拔得下啊。你咋把片拿去做强点的哦，好点的。我就好像8一级龙虾、2级龙虾、3级龙虾、4级龙虾、5级龙虾。拔一饭哈。拔也早不能想，你强去拔的也早哦。没得光兴起。你跟着哪里空了？长了个路的。要是鱼没得跟了了。我把羊毛洗个那个也付。好有的。找哪里啊？找下片哪去弄的啊？我放下片那就放屁股，就弄的。跟料跟之前有啥个区别啊？我这跟料比之前到的要放7个更呢。就是新1级0号个头2千多块钱个价。我国就光是发信费，把海景的空间发弄的了。哦，是的，这边像是多根管子哈。啊。2块的。哎呀，到底是老师傅了，搞皮条一个了。我这管子是咋个了？排水的嘞？我这管子就是排风个哇，10一下8块钱。啊，那我长得过到麦克风瓜。长好的瓜哥，放心放心，长得过高。好，姐姐钓小龙虾去。到的。弄下老板来打个招呼。哎。鼓励一下是弄下老板养几个小龙虾前面。哦，那里哇，有线的，哦哟，把它下过样，哦哟，哦呀，哦哟，我这今个把它下过样。你这可是绑更发的。我个理想是1级龙虾拔10家价。你想多的你。比年纪好就拔得多了。闺蜜钓小龙虾去的，今天又是好玩的一天。也开始没哪里条可以在这里钓小龙虾条了。一个建议就5只瓜。那个东西好多父母，那。我哥哥反正到底是老钓5个嘞，想你呢，乖。估计可能还是干净的瓜，像是买汗一般，鼓捣。养起个干净了，水了不要杀了点下的。我都不抢。哎，哦，上钩了。天价，第2个。哎，这个别行里头钓，别行里鱼。哇，又想个价，你公寓钓的价的，扣的些奖。他就钓大5个样，打的过头档，这个就7尾，就恭喜头的。对你钓个金2块头的。这边掐喽。哎，钓到。哦，哇，这个大呸！你反正那挖的哟，你不要摸洗。哎，视频好过嘛哟。我也不要个这好过，我要一钓起香个好过。输了。啊，个多的钓。不要，顶下！哇！最近一下钓3家。啊，厉害！忙到个家，来个大，你是在后梦去。乖啊，谢专家。边钓边挣点经嘛。去忙不钓的啊？钓的好多的啦。肯定，我就是搞的骨头的啊。我就恢复性的好吧。明天在海边拍视频，黑更的瓜，许信息带我就恢。钓的好多的瓜。哇，钓骨头的啊。不错，我现在钓的个多嘞。钓的个多好个啦。其实你钓的最多嘞。啊，老师傅。咋个啦？见证奇迹嘞。哎呀，厉害了一把。呀，国家有个好哟，个国家2家，没得这个了。哇，这蹦你！哎呀，3家这个没价！哎呀，你这个你。好些就是就不是这了。是了。哎呀，我是扣鸡忙的。那个扣娃几个关，你应该是哪里有扣娃几个师傅找鸡，找我哥哥关。1块钱。哦呀，这当饭店哪里过得个啦？快点钓1尾嘞！小龙虾，就光西晓得的。光高粱我就6块了的瓜。瓜我就肚子还不干净，7、8个，没点下走，不要刷几个脚，就这养起个感情。啊。点给我们一起投入恰饭了。恰饭呀。恰小龙虾。恰饭去没得去扣。我的时间，我说宽1边，小1边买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洗个非常干净。
哇，干香瓜，哇，太香了！弄下老板专学个米汁酱料啊啥的，挺弹的已经。这盐不能翻成香蕉。最激动人心的时刻，哇，吃小龙虾啦！好，扣下的炒饭的，还吃小龙虾。哦，是要看咋个样的？比较好，没事了，你看可以了。这个叫龙虾的，好不哒？有好，我做的。这个叫米汁酱料哈。有的挖下的。哎，永久是我这个，我就高兴我够了。这个料。按了9个的料是0份，吃个搞不快，我就味呀。哇，香，雅兴个香，冒一条个就香，雅兴个。炒了炒。哇！来，录吧，录吧。炒了，你比较摸有炒个这个香。有，是吗？挺个好香。我也调着了。我搞一个好点。高压盘面馆，做味，现丢现炒现炒，好条啊，捏了啊，空气不漏个来，啊，口节目那个。屌的没了啊！平时你的粉丝，平时粉丝你还打个价格都得狗死了。打个价格还高。我是讲嘛，看我去不录钓龙虾的粉丝吧，这个跳。哦，你钓几个？我钓的点。高的多好给了。我提的，好些，是的些。我提的搞起碰面。高的几家？安了。我提的也搞起几家。搞起不服结果，一个人虚实跟杠子吧。